这一节呢，我们来了解一下如何使用外置的音效卡来做音讯的录制。目前呢，有很多的外置的这种音效卡，有 USB 的，也有1394的。首先呢，你需要把你的音效卡呢正确的连接到你的电脑 ，1394就连接到1394部 ，USB 呢就连接到 USB 部，然后一定要确保你安装了最新的驱动。你可以上你的音效卡的官方网站去查询一下有没有最新的驱动下载。正确的安装了音效卡之后呢，重新启动你的 Mixcraft， 然后呢点击喜好设定按钮，打开喜好设定面板，在音效卡界面里面呢切换到 ASIO 这个模式，然后在 ASIO 装置里面选择 ASIO， 后面是你的音效卡的名称。一般来说都是这样显示，有的时候可能会反过来，音效卡的名称可能会在前面 ，ASIO 字样呢可能会在后面。然后呢点击开启混音台。那不同的音效卡呢，打开的这个页面是完全不一样的。有些音效卡呢，可能根本就没有这样一个页面，你需要查阅你的音效卡的说明书来了解这个界面的主要的功能。那我的这个音效卡呢是 TonePower 的 UX1， 它的功能呢非常的简单，没有什么太多的选项。那么在这个界面里面呢，我们主要要说一下，在这个界面里面呢，我们主要要说一下的选项就是 Default Buffer Size， 这个数值呢就是用来确定延迟时间的这样一个数值，数值越小呢，延迟的时间呢就越低。通常来说，你都需要在录音的时候呢，选择一个较低的数值，然后在播放的时候呢，选择一个较大的数值。因为在使用较低的数值的时候呢，得到低延迟，但是呢 CPU 的压力会比较大一些，那么在播放和录音的过程当中，就可能造成爆音或者是失真的现象。所以如果你在录音的时候发现播放不顺畅，有爆音或者失真，或者是播放的时候会停顿，你就需要把这个数值呢设置的再稍微大一些，直到你找到一个平衡点，延迟的时间呢够短，而且呢不会产生任何其他的不良现象。这个数值的显示呢，一般来说有两种模式，一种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种 buffer size 模式，你看到就是128、256、512这样的数值，这个数值呢不是毫秒，它是取样数，也就是128个取样、256个取样。实际的延迟时间呢要去计算一下，不过这计算过程呢你就不用去了解了，因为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反正数值越小呢，延迟时间呢就会越低一些。另外一种方式呢，就是显示为直接的时间模式，就是这地方可能会显示成1毫秒、2毫秒、5毫秒等等这样的数值。不过不管是哪一种模式呢，都无所谓，因为数值越小都是延迟越低这样一个概念。OK， 我们在做这个示范的时候呢，我选择一个比较适中的数值256，然后呢点击确定，然后呢再点击确定。现在找到一个音讯轨道，如果没有音讯轨道的话，点击轨道来插入一个音讯轨道，然后呢点击这个轨道的准备按钮。现在我们来弹奏，弹奏吉他或者是演唱或者是诸如此类你要录制的乐器，那么这个地方就会有音量显示。如果你在这个时候看不到音量显示的话，你就需要对你的整个工作系统呢做一下重新的检查，包括检查你的比方说吉他的音量旋钮有没有打开，效果器的音量旋钮有没有打开，或者呢你可能回到喜好设定里面开启混音台，然后检查一下你的音效卡的这个界面，因为有些音效卡上面呢这个界面里可能会有音量的推杆，来检查一下你的输入信号的推杆呢有没有被关闭掉。然后呢你可能还需要检查一下你的音效卡上面带的那种旋钮有没有被关闭掉。总而言之呢，你需要进行彻底的检查，以使得点击了准备按钮之后弹奏你的乐器就已经可以看到输入的信号为止。另外呢，你还需要检查输入通路的选择。一般来说，外置的音效卡呢都具备有多个输入通路，所以你需要在这边做一下选择。好了，我们再打开监控，这个时候呢，弹奏乐器就可以听到乐器的声音了。下面呢，你还需要来设定一下你的拍速，在这个地方去设定你的拍速、拍号。如果你需要节拍器的话，还可以把节拍器打开。如果你需要进行录音倒数的话，把录音倒数的功能打开。那录音倒数功能就是在你开始录音的这个位置，正式录制之前呢，它会先数那么1个小节或2小节的空拍子，然后才开始录制。那么这个空拍子的实际数值呢，你可以点击这个按钮，切换到节拍器，然后在录音倒数小节数里面做调整。如果你觉得2小节太少，可以把它放大一些；如果太多，可以把它放最小1小节。那我在这个示范当中呢，我就不使用倒数这个功能了，因为有的时候呢，倒数呢不如把它往前推，把播放线呢放到更前面一些位置，这样呢你可以听到前面的音乐的走动，这样呢你可以听到前面的音乐，然后呢
更好的找到录制的感觉。在一切都准备好之后呢，点击录音按钮开始录制。录制完成之后呢，回到起点，然后播放一遍，听一下你录制的结果是否满意。如果录制的结果呢不是很满意，点击复原上次动作把它给删除掉，或者呢选中这个物件使用编辑删除也可以。然后呢重新再次录制，直到录制出来一个满意的结果为止。那么关于录制的结果呢，在这地方还要提醒注意的就是，你录出来的音量呢要足够的大才可以。像目前看到的这个音量呢就比较的合适。如果你录出的音量过大，你可以看到顶到最头上，比方说某一个信号的峰值，就是你的音量最大的这个地方，比方说在这儿，它已经顶到了最上方或顶到了最底下。那么这个信号呢，一般来说可能就是录制的过大了，你就需要把你的音量呢调低一些。但如果你录出来音量的比这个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样子的要小很多，非常非常弱，那就是录制的太小了，你需要把它音量再放大一些。OK， 使用外置的音效卡做音讯录制的示范呢，我们就做到这儿。